欢迎收看，就是要胜回复。有人问说，请问你最近有投资吗？嘿嘿，上帝给我很多次投资失败的机会，我都抓住了。Nice。所以我现在在找公园哪里适合。有被拒绝过的经验吗？啊，讲到就心痛。那是某一年的冬天，我只是办个信用卡而已，为什么经济收入不能写父母？啊？有在经营 IG 吗？有啊，你不要以为我每天发很闲啊，我没有在发的时候也很闲。不过我这个人啊，很内向。你如果说我 IG 的照片好看，我会说那都是 P 的。但是如果你原本就说我是 P 的，我就骂你。有被女生拒绝过的经验吗？哦，这次还强调女生了。当然有啊，那个时候女生，我记得我告白完，她跟我说我像是她的太阳，请远离她1,500,000公里。各位啊，还不小心手机没电，反正这一集就到这边了啦。有什么问题，你再去我最新的影片留言啊。我们下次再见了，我没有心情录了，拜拜。